大家好，我是太湖白石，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来和大家分享如何将谷歌 TV 的内置音效接到我们家庭音响上去。我们一般来说，将谷歌 TV 的内置音效直接输入了电视机的音箱啊。如果你家里有一套音响的话，你肯定想把谷歌 TV 的内置音效外输入到这个音响里面来，通过音响在看电影的时候，整个效果就不一样了。就像我们在电影院里看一部大片，如果没有音响的配合，这个效果肯定大打折扣。下面我以小米电视和我家的两套桌面音响为例，来分享如何将谷歌 TV 的音效外放，将声音如何接入家庭音响。通过查询小米电视的说明书啊，你看到在最上面那个圆孔就是同轴数字电缆接口啊，是输出数字音效的一个接口。它的缩写名称叫 SPDIF，然后电视机上面还有两个 USB 接口，有一个我已经插了无线鼠标的接收器啊，还有一个 USB 接口要作为数字同轴转换器的电源插口啊。我家里有两套桌面音响，左边的一套现代的音响比较老旧啊，没有蓝牙功能，只有后面两个这个 LR 一体声输入接口。右边那套雅马哈桌面音响是带蓝牙接收功能的，而且后面还有一个 AUX 音频输入接口。后面我会以这两套桌面音响为蓝本，来给大家讲解如何将谷歌 TV 的音效接入这两套音响。我们先来看看这套现代的桌面音响，它后面有一个 LR 的音频输入接口啊，大家可以看到一个白色的，一个红色的音频输入。这是我们最常见的音频输入接口啊。另一套雅马哈桌面音响后面是一个 AUX IN 这个3.5毫米的音频输入接口。这个3.5毫米的 AUX 音频输入接口原来是汽车音响上用的啊，现在被集成到了家庭桌面音响上来使用。电视机后面的 SPDIF 数字音频如果要输入到音响，需要购买一个数字同轴音频转换器，这样谷歌 TV 通过 HDMI 传送到电视机的音频信号，才能通过 SPDIF 输出接口进入到这个转换器里面，然后输出到我们的音响设备上来。这个转换器小小的一个啊，里面装了音频转换的芯片。我大拇指按着的这两个接口是音频输出接口啊，是转换以后输出的接口。我们来看输入端啊，左边那个黑色的小孔是光纤输入接口，中间那个红色的圆孔是同轴电缆的数字音频输入接口，右边那个小圆孔是这个电源输入接口啊，用 USB 给它供电。转过来看看输出端啊，红白两个端子是 LR 双声道立体声输出接口啊，右面那个黑色小孔是3.5毫米音频输出接口。这个输入输出的同轴电缆转换器就介绍到这里啊。下面我来演示一下实际的音频的输入输出接线。我们现在拿雅马哈音响和音频转换器放在一起来做演示啊。我们把雅马哈音响倒过来啊，把它背面的接口对着我们。它背面就是那个 AUX IN 音频3.5毫米的输入接口啊。我手上现在拿的是数字同轴音频线，是这种莲花接口的。这两个插头，一头要插入电视机后面那个 SPDIF 数字音频输出接口，另外一头要插入音频转换器的输入接口，数字音频输入接口。这样我们一头插入这个音频转换器的数字音频输入接口，另外一头我们要插入电视机后面的 SPDIF 数字音频输出接口。
这一根是3.5毫米的音频双公头线，我们来看如何来连接啊。一头插入转换器的音频输出接口，3.5毫米那个孔，这个是3.5毫米的音频输出接口。另外一头插入雅马哈音响的 AUX 3.5毫米的音频输入接口，就是这个 AUX 接口。这个接口起初是为汽车音响设计的啊。好了，在雅马哈这个机器上的接线我们演示好了啊，我们再来捋一下。这边输入从电视机那边的数字音频输入到这个盒子的输入端，然后这边是输出。我这边是通过3.5毫米的音频线输出到音响的3.5毫米的输入接口。那这个红白两个音频输出端口如何来接线呢？下面我来给大家演示。你这里看到我用一根2+1的音频线完成了这个 Li 这个立体声的输出啊。下面我来演示这个老音响、现代音响如何来通过数字音频转换器和电视机 SPDF 数字同轴电缆接口相连。它这边的音频输入接口就是两个端子啊，红的跟白的立体声输入接口。我手上有一根1+2的音频线啊，3.5毫米转 LR 左右声道的一根连接线啊，我就以它来做示范。先插入输出端子的那个3.5毫米的音频输出接口，然后分出来两个左右声道，然后插入这个老旧音箱的左右声道输入接口，这样我们转换就成功了。当然，我们也可以找两根这个音频线啊，分别从输出端口的红白两个端子接到这个音箱的红白两个输入端子啊，用两根线来连接也是可以的啊。现在我是1:2，你可以用2:2的连接线来相连啊。好了，下面我们来电视机上实际来接线啊。我手上拿的是数字同轴电缆线。一头插入转换器的输入接口，另外一头插入电视机的 SPDF 数字音频输出接口。好，现在已经插好了啊。一头连了输出，一头连了音频转换器的输入。线上手上拿的是3.5毫米的音频输出接口线，我们把它一头插到转换器的输出接口的3.5毫米接口上，另外一头插入音响的 AUX 输入接口，也是3.5毫米的。对，插入这个3.5毫米的 AUX 输入接口啊。放大给大家看一下。下面我们来连接这个音频转换器的电源啊。一头是插这个转换器的电源输入口的源头，另外一头是插电视机的 USB 输出接口，是5伏供电的啊。好，插入，就是右边这个电源接口啊，小圆口。另外一头 USB 接口插入电视机的 USB 母口。这边电源已经插好了，插入电视机的 USB 口。你看到转换器的蓝灯亮了啊，证明电源已经接入，有效工作了。好了，电视机输出的数字音频已经通过这个转换器输入到了我们的数字音响了啊，整个接线已经完成了。下面我以雅马哈音箱为例，通过谷歌 TV 和电视机的简单设置，使音响能够正常的输出音效。
谷歌 TV 最简单的音效输出方法是蓝牙连接音响。第二种连接方法就是谷歌 TV 将声音通过 HDMI 接口传递给电视机，电视机解码以后，通过 SPDIF 接口输出到音频转换器，再输出到音响。我们先来看第一种蓝牙连接怎么设置。谷歌 TV 上先找到蓝牙菜单，先连接我们的雅马哈音响。这里显示已断开连接啊，是因为我的雅马哈音响还没有开机，还没有开出蓝牙。好了，我也把雅马哈开出来了，而且开出了蓝牙，你看已经连接成功了啊。既然蓝牙音箱已经连接上了，我们来看一看音效如何。我们来播放 X 散景，看一下。好了，音响效果出来了啊。再差的音响比电视机的音箱总是要给力的啊，特别是这重低音，一听就是音响的效果。下面我们来设置第二种连线方式啊。谷歌 TV 通过电视机解码输出数字音效到音频转换器，再到音响的这个设置方法啊。在小米电视上找到声音设置的那个菜单，找到输出那个菜单，从自带扬声器的那个菜单切换到 SPDIF 音频输出这个菜单，数字输出选 PCM， 这样我们就启用了电视机的 SPDIF 端口，通过这个数字端口向外输出音频，然后声效就被输出到我们的雅马哈上。这边设置好以后，我们要把我们的雅马哈音响从蓝牙的状态切换到 AUX 输入的状态，这样音频转换器转换的音频信号才能作为声源进入我们的雅马哈进行播放。雅马哈切换到 AUX 模式以后，这边的蓝牙就自动断开了啊，跟那个谷歌 TV 自动断开了。我们再来播放 X 散景，看声效能不能正常输出。Mutation. It is the key to our evolution. It has enabled us to evolve from a single-celled organism into the dominant species on the planet. This process. 整个音效不错啊，用了音响，感觉就是两样的。看大片的时候，才有真正的家庭影院的感觉。以上就是谷歌 TV 输出声效的两种方式啊，一种是蓝牙连接音响，另外一种就是通过音频转换器来连接音响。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观赏，下次再见，我是太湖白石。